我想问一下老铁们啊，这个充电宝还有这个干配器，可不可以放到背包里面上飞机？就是，这么好的车你这样全部剪掉啊？全部剪了，给它重新翻了。我等一下把这个给鱼去吃啊。做饺子吧。你想吃饺子吧？吃过的饺子是吧？我们的鱼饺子不强。这个剪了，给它施肥，施好肥，我们就回来好有菜吃。拿个鱼去吃吧。我拿的鱼去啊？那有什么办法？你又不吃。我等一下吃一点。给司机香肠了。压斤吧。等一下全部给它施肥，等我们回来的时候全部撒在给好了吧？放这里也行。把这个小菜园施好肥，等我们回来，这些小菜都长出来了。全部把它剥掉。看一下，我们9个准备去越南了。今天把这个辣椒全部拔掉了，摘下了菜。他说过年回来有菜吃，这辣椒也是今天切掉的。看辣椒切下来了好多诶，好多诶。9个吃饭了。这活我全不包了。哈哈哈。这几口辣椒是长这么多辣椒。9个还是细心把小赵的车开到这个里面去了。大家好，我是9嫂，现在准备捡好行李去市里面，明天出发深圳，陪女儿过生日，过完生日就去越南了。美美一粒怎么装得下去啊，9嫂？家喜欢吃螺蛳粉，亲家母喜欢吃辣的，去了一趟就给他们带，然后这些也带给这个大肠腊肉。这个是我们昨天做的那个，别碎了也，我怕带到那里碎了也。那个碎不了。里面还可以放好多东西。是啊。还有没有？那个鸭子也带一点嘛。鸭子带了呀。算了吧，看那一家了。糯米粉带一点。有的用手泥吧。手泥算了。算。等一下还要拿好多东西，还有很多吃的。哦。一箱满满的全部是吃的。一箱吃的，一箱衣服是吧？一箱衣服嘛。这个可以了。手泥我滴一点了。可以了。好了。人生海海，甘需要拢了解，有时啊清青，有时凊彩。9个美美，穿白色的是吧？对，到时候放到打底上就行。这个还行吧。卡其色的国风，这个国风怎么样？这个里面也要放到打底上，下面也要换。这个里面穿什么颜色？穿白色的。这件我看行，真的。就是刚刚是没事。这个就是不保暖了。暖和的，这个是皮毛一体的，它不会进风。应该。这个正式一点的。我最要看哪一件好看。白色吗？但是我700块钱一个装，好，确实好高级，但是就是颜色有点低。你7分这个装啊7分这个衣服，这个穿起来很高级一样。